原被告蓝小龙系犯杀人罪。小龙哥，不管你判多久，我都会等你的。靠腰啊，听人家顾威我不会等来。我胆大条，我上爱无坚不变，我都上过。前条啊，我都听钓哥一地打的就好，大家拢叫我大钓哥。我从小就跟一个老贼学功夫，他叫我的自然解手，目的就是为了报仇。听讲你最近四个在装钱哈？要不要啊？加一个敌人，不如加一个有路用的卡小。你唔得要去内面做 spy 吧？你把度假底下放油票就堆钱，所以你起码是要乌吃乌掉。我承认，人是我开枪杀死的。哦，你这款人，爸，我对不起你啦。我用我这条老命换翻小龙灯啊！我看大事，我要做证。那个老贼其实深藏不露。你叫嚣真好，打到我的总部里吧。我看你变怎？哎，对我一直看嘞。来接哦。外面放出来啊！哎，厉害，我搁救你。我在125号房等你。快特威温来啊、哦！啊！你是要千人跳命？这摆哦，有一个可让我跳，哇！那吊大哥，我俩人给他宰死啊！接头一下，你搁继续嘞，跳我！我们爸仔你大吊哥，你是咧看啥的？准备五郎搞金，啊，你先啊。